我们4十度台架的一个主要目的就是模拟道路上实际的路铺载荷，然后输入给一个台架，台架上就相当于就会有颠簸对在上面去做模拟。对 ，OK。现在基本上能够复现我们现在的我们包括我们试车场里面这些工况的25个路面左右吧，大概。这个主要的目的就是为了保证我们装上车的这些零件在装车之前，它就是首先已经是完全匹配好，而且满足我们这个音响的一个指标，然后再在整车上去看它在整车上的影响。然后现在装的就是我们这个宋 Pro 的一个主副驾的一个座椅，包括仪表板总成。其他的像其他适应地方，一个是这壳和这里边的那个这个装配摩擦，然后另外是这个它这个滑轨，那个就是这时候容易产生。所以有一个心得啊，就配置越高的车，它在 NVH 上的这个难度和要求也是成倍提高，因为考虑的这种噪声源和问题更多了。